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るーちゃんです。明日は仕事で沖縄に行きます。朝一の飛行機なのでどうやって空港に行くのか困ります。ネットで調べてみたら、なんと羽田空港の中にはカプセルホテルがあります。しかもかなり高級そうです。すぐ予約しました。なので今日の動画は羽田空港のカプセルホテル泊まってみました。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人在羽田机场的国内线第一航厦。那我今天晚上要住的呢，是羽田机场第一航厦的头等舱的胶囊旅馆，很期待。那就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胶囊旅馆长什么样子。这个胶囊旅馆呢，是在羽田机场第一航厦的一楼，还蛮好找的，它入口非常的大。那它有分成头等舱跟二等舱，我今天住的是女性的二等舱。这是头等舱的价钱，一个晚上是6500日元起跳。那这个是我住的商务舱，一个晚上是5500日元起跳。但是我是女生，是5800，应该就比较贵一点。它有 WiFi， 有 lounge， 又有大浴场 SPA。我现在先 check in， 等一下跟你们好好介绍。它的走道是长这样子，我看网络上说他们就是要塑造那种飞机头等舱的感觉，不知道你们觉得有没有？我是觉得还好啦。check in 之后呢，你会拿到一个房卡，还有一个锁重要物品用的钥匙。它进去这个区域是要用卡的。哇，好高科技哦！找到自己号码的房间，可以按钮开灯。开灯之后，房间会变得很亮。房间整体是长这样，整体呢都是使用很沉稳的颜色，也很干净。没错，这里用配音，所以我不能讲话会打扰到别人。开灯旁边的按钮是再次显示灯，只要按下去，房间外面会亮灯，显示有人在里面。我自己会故意开着来防小偷，哈哈，有人在，小偷不敢偷东西了吧。备品的部分有一双拖鞋、洗澡搓自己的网子、小毛巾、大浴巾、牙刷牙膏、耳机，包装袋上面还有写胶囊旅馆的名称，好可爱哦。还有我说不出很可爱的睡衣，注意睡衣是不能带回家的哦。房间里面还有电视、两个衣架，电视画质不错，但是这个画面，呵呵。床的右边有插耳机的洞、网路、两个插头、空调、床头灯的亮度设定。顺带一提，这睡衣的设计算还好，但洗得真香，觉得可以睡个好觉。那我现在来带大家看一下女生用的浪姐，这里是女生专用的哦，非常的明亮。我终于恢复自由，可以讲话，不用再用配音的了。再让大家看一下女生浪姐这里有什么东西。首先这里有个按摩椅，那这按摩椅不是免费的哦，10分钟100日元。还有一个很简单可以让大家聊天的地方，而且很特别的是还有一个快速充手机电的地方，一次的话是30分钟200日元。我觉得很奇怪，因为房间里面就可以充电了，为什么要来这里充？还有饮料的自动贩卖机，让大家可以喝饮料，而且最特别是这里连酒都有卖。因为有很多日本女生，不管穿长裤、短裤还是裙子，都一定会穿丝袜。那她们丝袜也有很多种，有黑丝袜，还有这种肤色丝袜，而且肤色丝袜还有分成各种不同的深度，这个超酷的啊！到底除了日本人之外，谁还那么爱穿丝袜？在柜台的旁边呢，有一个很大的lounge，是男生女生都可以用的。这里的范围就比女生lounge还要大，非常的多，给你们看有多大。而且真不愧是柜台的门面，果然就比女生lounge在里面的还要更豪华。那这里也是有自动贩卖机，自动贩卖机就比较特别，是跟全家一起合作的，里面就有很多小点心，而且还有泡面，连珍珠奶茶都有。现在日本就是很疯珍珠奶茶，哪里都在卖。那这里的大会议桌呢，上面也都有很多插头，虽然没有 USB， 可是有插头也很够用了啦，可以让大家在这里开电脑桌工作。那除了这里之外呢，也有这种比较高挑式像吧台的工作桌，他们也是每一个都有插头。那这里的厕所也是很大，里面一共有10几间，不用怕厕所人挤人，我自己还蛮喜欢的。而且最棒的是还是免治马桶。嗨，大家，现在时间是8:09。这个胶囊旅馆是晚上7点才能开始 check in， 所以我一到7点就赶快跑过来，因为要拍影片。结果没想到前面已经有几个人了，所以我刚才在拍房间里面的东西的时候都不敢讲话，因为胶囊旅馆会吵到别人。
那现在终于等到大家都去洗澡，就是我的天下了。那我再给你们看一次这房间有多宽。其实这个房间里面都完全放不下行李箱，我刚才有去看一下头等舱的房间，它里面是放得下行李箱的。所以如果像我一样，你们是住这种5800日元的话，行李箱是要放在外面。像这样子，大家行李箱要放在外面。我刚才就想说，天哪，其他 YouTuber 到底怎么拍胶囊旅馆的？所以刚才我在等其他房客去洗澡的时候，就一直疯狂在看其他 YouTuber 到底怎么拍，怎么可以在一个这么需要安静的环境这样拍影片。我真的对于拍胶囊旅馆的所有 YouTuber 深感敬意，太厉害了。这里还有提供 WiFi， 算是蛮方便的，在胶囊旅馆里面开直播跟大家聊天。这里洗澡的话是大浴场，而且里面还有 SPA， 然后另外还有淋浴间。那女生如果是要这种浴帽的话，也可以跟他们柜台说，柜台会拿给你。这种清洁用品也还蛮齐全的，有满满的化妆棉、卸妆还有乳液，还有杯子可以让你喝水，然后也有吹风机，而且风力还蛮大的，赞。现在时间是晚上12:38，我刚洗完澡。他洗澡的地方还蛮舒服的，是一个大浴池。但是他说有 SPA， 我自己是没有感觉到有 SPA 啦。那水的温度也还蛮舒服的，大概有45度，再多一点点，蛮烫的。本来其实是想要更早一点洗澡的，可是一直工作，然后工作不知不觉就12点了。我明天坐7:30的飞机，所以先要赶紧睡觉。现在不睡，我就没多少时间可以睡了。你睡觉吧。大家早安，那我现在已经 check in 完了，我就来简单跟大家讲一下我这次住宿的感想。首先第一个，我觉得是它非常舒适，因为一般对胶囊旅馆的印象都是比较狭小，可是那个胶囊房间是我可以完完全全的站着，然后头根本不会碰到天花板。只是我觉得有点恐怖的是行李要放在外面，很怕被偷，可是客人素质也都蛮高的，所以应该不用太担心。但是最好的还是头等舱啊，因为它那个房间就够大，完全是可以放下一个29寸的行李箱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自己蛮喜欢的一点是它的浪子其实都没有什么人，不知道是因为大家太累都直接睡觉，还是在房间看电视，可能房间太舒服了，所以大家没有必要去浪子吧。但是人很少，教育厅也是，我觉得很舒适，因为我自己不太喜欢人很多的感觉。那关于价钱的部分，男生跟女生的价钱是分开算的。那我这次住的是5800日元，如果是要放下比较大行李箱的那个的话，它的房间价钱是6800日元，它比一般市区的胶囊旅馆都还要贵个2000-3000日元，就差不多台币600多吧。可是我觉得是蛮合理的啦，因为它住起来太舒适了，又非常干净，跟一般的胶囊旅馆比较不太一样。我其实是很喜欢住胶囊旅馆的人，因为我不敢一个人睡觉。昨天晚上就有听到别人打呼声，我就觉得很安心，一下要睡着了。但是如果有对声音比较敏感的人呢，还是不建议住胶囊旅馆，因为你不能保证你旁边的人会是怎么样的人。最后一点要跟大家讲的是，这个胶囊旅馆它非常的难定位，如果你要定位的话，一定要早2-3个礼拜订。我这次也是刚刚好订到最后一间，就可能有人突然取消，我突然这样顺位进去了。可是，一般的话至少都要早2-3个礼拜订哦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好，那这个影片就先这样，我要去坐飞机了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